我们喊的糖管儿，你们跟这个叫什么？那个东西是好，就是懒得搞啊，就是追死人。所以说那个又叫刺鸟儿。也是一包包刺。好的。手最绒的都还是小时候，衣服个刮绒的哟。要不然说那个玩意儿值钱呢哈。是嘛？几10块钱斤都划不来。收获满满，回家哒。哎呀！那儿有木瓜去这个泡坛子里，这个木瓜好安逸思呀，我们才泡的那个大坛子里去。这又是毛最杂，高兴当然得练好。大利润口袋里把刺处理下它。把头头尾巴的都处理掉，倒点儿盐，掺点儿凉白开，多洗几遍，一定要清洗干净，搂起来沥干。好，这下都等凉干哒，干哒直接把它弄到泡起，把酒倒满。蜜红黄1-2度保存，半年后都可以喝哒。